Hello， 下一场分享是 Lambert， 那我们把时间交给他，请掌声欢迎，谢谢。好，大家好，我是 Lambert， 然后今天要分享一个分享设计精简又快速的 RISC-V 指令集模拟器。然后这个 RISC-V 模拟器 RB3-ENU 是翟瑟夫老师做的，然后也是成大资讯系师生共同合作做出来的，然后有通过 INAC 等等指令集，然后更酷的是它可以在上面执行动跟 quick， 然后以 NIT 授权发布。然后这个指令集模拟流程是先读取 ELF， 然后载入指令建立模拟器，然后后面才开始模拟指令，直到结束为止。那我们先讲读取机体的部分。那这它读取机体的部分，它是把地址拆成两半，把32元拆成两半。后面16元当做 X， 然后前面16元当做 Y。那个后面的 X 就是把 ADDR 右移16位元，然后 Y 的话就是 ADDR 跟那个 mask low 去做 AND 运算就会得出来。然后当这两个 ADDR 跟 size X 他们是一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把那一段的机体读取出来。那如果它没有的话，直接把那一段都设为零。然后这里面的机体，它是用 trunks 跟 data， 然后各个都是65535，就是0x100。那这个只是设定一个够大的机体，让它可以运行而已。然后另一边读取机体，它一样也是 xy。然后另一边就是，如果两边 x 不相等的话，我们就用一般的方式，一个一个 bit 把它一个一个 byte 把它读出来。读到 DST 里面去，然后写入机体一样是 XY， 用把 ADDR 拆成 XY 两半来做。那它读取，那它写入机体一样吗？是比较简单一点，就是 size 用回圈166把资料写到 data 里面去。然后我们这次是用 读取 ELF 档。那 ELF 档是 NIAS 跟 BSD 比较常见的资讯档案格式，然后它比较好解析，所以用 ELF 档。然后读取 ELF 档的话，我们先把那个 HDR 指向那个 raw data， 那个 raw data 就是整个那个 ELF 读进来之后的档案。那读进来之后，你可以看一下 HDR 它有这些栏位，那这些栏位都可以从规格书上面得出来。那因为你的 HDR 它不会比那个 raw data 还要大，然后你要比如说你要读取 E machine 的时候，它就会从读取 ADDR 加32的那一段，那读出来这样看可能不清楚，那可以用 GDB 去观察它，就可以看到它其实就是跟那个 read ELF 一样。然后另一个就是载入 ELF 档，那我们载入指令是读取 ELF 里面的 program header 的那些几个片段。那 program header 它会在好，它在 ELF 档面有好几段。那我们一开始要先得出它的第一段，也就是 EHDR PHOF 的部分，然后再用那个它有 EPHNU， 就是它有几个。ELF 这个有几个 program header， 这样去读。那如果说它就会比较 program header memory size 跟 file size， 然后把小的那一部分会写入资料，那剩下的部分就把零填进去。再來就是虚拟机的部分，那主要是这几个是常用到的，像是 X 它是它的暂存器，还有它机体 I/O 的界面，以及那个 program counter。program counter 就是目前程式执行到的位置，还有它虚拟机状态等等。然后再来就是 RISC-V 的指令集编码，然后它总共会有这些栏位。
那我们这些栏位都可以透过 bitmask 把特定的片段举起出来，之后再右移取得正确的片段。那主要是看 opcode 来做什么操作，然后方选3跟方选7是来区分它是哪一个指令，然后再来是指令的解码，像 FRD 的，要取出 RD 的话，可以把片段那一个片段，像是我要取这段111，就跟它做 AND 运算，就只会保留剩下这1101的部分，然后之后我再把它右移回去7个位元，就是把这边移回来到1101。那如果说你是用整数有号整数的话，你这时候右移很可能会出现算术位移，就是因为它要保持它有号的特性。那这样子右移回来会得出错误的答案，错误的结果，所以才要用无号整数。在另一个比较麻烦，像是 JType 的 IN 解码。那这边的这4个片段的话是分别是 INST 跟 FCINA， 就是这一块这一些块得出来，然后它的每个 OR 下来的话就是一个一个 OR 之后结果是像这样子，那最后再把它右移回11个位元，就把它移到底，就可以得出 JType 的 INN。 然后另一个案例是像是 JL 啊，那 JL 啊主要是做函式呼叫的，函式呼叫跟返回，就是跳过去还要跳回来。那跳位的时候是 IS1 加 INN， 然后依据规格数的规定，它最后一个位元要设为0，所以才会用那个 NOT EU 去跟它做 AND 的运算，这样就可以把最后一个位元设为0。然后返回的地址就是 PC 加4。对，那我们提取指令的话，一样就是把那个地址拆成两半，这边的地址都跟刚刚是一样，都拆成 XY。然后我们刚有提到说会有压缩指令集跟一般指令集。压缩指令集，那因为 RISC-V 它是 byte address 的，所以压缩指令集到时候它会有占有四个8 bit 的，然后16位的话会有两个8 bit 的组合在一起。然后执行指令的话，我们可以看规格书，它帮你整理好那个 opcode map。因为如果有这 opcode map 的话，你才可以知道说这个指令来了，你要用哪个解码方式去把这道指令给解出来。然后你可以把 op load 像是 op load 它相关的指令都放在这样 op load 的函式里面去，然后你可以根据 ISD 上第二位元到第六个位元去查，说它是哪些指令。那比如说，对哦。比如说 branch 的话是11000的话就是000 SN， 10就可以像1100是 branch 的，结果那 branch 的开头是 B，这是 branch， 那就 b equal 再拿 equal li， 你就会知道说区分出，如果是超到 b branch 的话，你就要去实做出这些指令，然后可以把这些指令的实做都放在 op branch 里面。好，那我们这边执行指令的话，就是会给他一个 cycle target， 让他执行，像是执行100个 cycle， 那每次 cycle 都会先去提取，那后面的解码、执行跟写回都会在 op 函式里面实作。那指令集有压缩指令集跟一般指令集，
那十字的时候要区分的话，你就会从最低两个位来区分。那一般指令集的话是11，那压缩指令集就是剩下0001跟10。那你只要去你的 instruction 去 end 3就是0101，最后两个位是1，它 end 出来就可以得出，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是一般指令集还是压缩指令集。就是比例说它是3，就是11。那有了这个11之后，再把它第二个位2到6那一段取出来，再右移回去，就可以得出它 index。然后再用跳到那个 jump table， 也就是刚刚的 op comment。那 op comment 也是可以得出它的 op， 然后就是执行，把我们的虚拟机跟指令丢进去让它执行。执行完之后就去更新它的那个更新它的指令长度，还有它的 cycle。对，那上面这个做法实做很简单，可是有个问题，就是它每次执行完之后都会回到 OP 这个位置。那 OP 这个位置的话，它可能下次执行OP 3 OP 2或是 OP 几，它的 return address 有太多的组合，那个这个就不利于分支预测。那解决这个方法的话，可以用 go to。那一般看到 go to 可能会觉得说，这会写出很糟糕的程式吗？可是你可以善用它的话，你可以改善分支预测的准确率。那如果你用 op 的话，每个 return address 都是有各自独立的。像是 OP1 执行完就会回到 OP1， OP2 执行完就会回到 OP2。 那如果像照左边这张图的话，我理论 OP1 下个就是 OP3， 然后 IOP3 下个就是 OP2。 那这样 OP1 它的像是 I 的 OP1 它的 OPD 它会比较好猜中下一个是哪一个指令集，这样就会提高分支预测准确率。那这个就是所谓的 computing go to。那我们这边 computing go to 是把上面原本那个画回圈的方式重新实作一下，改个方法写，然后把它变成 dispatch 跟执行还有 target。那 dispatch 就是分发说它是下一个执行的 op， 那 execute 就是去执行，那 target 就是把它们整合在一起。那有这个 display 有这三个聚集之后，我就可以把它每一个刚刚实作 OP 把它放进去，它就是去生成出像是 OP load、OP IN 各自独立的指令 OP 指令。然后我们的 dispatch 一开始是来做分发，它就会去取个后面一系列指令的模拟，然后直到结束为止。那去年不是前年2020年的时候，有同学来实作 Computing Go To 的版本，然后效果还不错。从像他执行 Parcel EOF， 然后从0.28秒降到0.23秒，然后 Batch Miss 也降低到 50% 以上。但 Computing Go To 要应用它会有问题，像是 Microsoft 的 Visual C++ 的编译器就不支援，这是比较麻烦的地方。这要注意一下，然后再来就是我这次做这个专题在负责的部分，就是 JIT 编译。那 JIT 编译就是会执行实习的时候去追踪程式的热点，那热点就是常常在执行的那些，像是回圈，然后 branch， 然后把它抓出来，然后那时候热点过一个门槛值之后，就把它编译成机械码。然后等到下次再执行这一段程式码的时候，就直接换成编译好的机械码，这样可以加速。因为一般执行器在模拟执行指令的时候，就是你来一道指令就执行一道，可是编译如果你用 JIT 的话，你可以编译好几道，然后一次执行，这样可以大幅提升速度。那 AIOT 编译的话，就是提前编译好部分 bytecode， 然后把它存起来。那程式打开的时候，就可以去
执行这些执行那些编译好部分的 bytecode， 可以降低程式的开启时间。那这个 art Android runtime 就像是结合 AOT 跟 JIT， 那它会把那个编译好部分的 bytecode 存到档案系统，然后开启的时候就载入，然后可以加快那个打开 app 的效率，然后又可以降低 JIT 触发的次数，就可以提升手机的续航率，就比较不会那么耗电。然后这是我们实作那个 JIT 编译器的话，是用 MIR 这个函数库。这个 MIR 函数它原本是拿来做 C Ruby 用的，那后来就发展成用成 Lightweight Universe， 它可以用到各种 JIT 编译器上面去。那可以它的特色就可以把 C 语言转成 IR， 之后再转成机械码。就像这张图片上看到的，它可以透过 AIR 的 API， 然后透过它的 generator 去产生像 X8664 然后 RISC-V 或是 ARC64 的指令集的机械码。而且它在产生的过程，你还可以设定最佳化的等级。那它的 AIR 最佳化就像 GC 的 O0 到它有 O0 到 O3 可以选择这样子。然后像是每一个执行的话，你每个都执行的话会花比较多时间，可是编译出来的最佳化的等级会比较是大一点。那整个 AI 处理流程的话，我这边有示范程式哦。哎呦，有点东西。我看，这边是 arc 点 c， 这是它读取这个档案，它读取人 C 语言的字串。对哦，它在读取 C 语言的字串。它 NIR 这边先 NIT 先来初始化。然后再初始化它的 C2NR 跟 Generator， 然后这也可以去设定它的 Upliner 的等级，最佳化的等级，然后就设定之后把档案把它读进来，然后变成字串。然后再丢给 C2NR Compile 去编译，编译完之后会有一个 module， 然后把它取出来之后，再给它去试锁。实际跑一次看好。它这 make run， 它就是 face function， 它是这边就是执行旁边的 add sub divide 这些函数。我萤幕不太好操作，算了，继续讲。没关系，那我这次 JIT 实作的策略是，我从开始执行程式的时候，就去记录每一道指令，然后直到遇见 JL 化或是 branch。那时候我才把它停下来，就把这一块当作一个 block 去编译。那编译完丢在 hash table， 等到下一次执行的时候，就把这个 block 拿来用。我看一下，那记录指令的部分，你只要把 PC， 因为 PC 是它下一道指令，就是目前程式执行的位置。那你只要执行到一次的话，通常是 PC 加等于4，就一般指令集会一直往前加，一直读到下一道指令。那 branch 的话是因为不确定它会跳到哪里，所以到它那边只能停了。然后 JL 的话之后，它会修改到暂存器，所以它也没办法像 JL 直接得知跳跃地址，所以没办法去直接记录它。那
再讲一下那个以往实作的方式是，以往实作 GIT 的方式是用 MF 加 Amplitude， 就是要一块可读可写的执行空间，然后再手写机械码跟口卷，之后就去执行它。那口卷就是做实作的时候会有 template 加那个记录下来的指令，然后把这些指令都转，把这两个变成细元的字串交给 C2NR 去编译。那这个函数名称有 PC 加 size， 这是我在掌握快取的时候，我知道说 PC 是这块 block 的开始位置是哪里，就是 PC， 那它有多长。嗯，然后在 CoJoin 的部分，这边一样也是用 Computing Go To 继续去加速它 CoJoin 的速度，然后也是把每一个 init load miss in 把它做出来。那这个 CoJoin 就比较简单，你就不用手写机械码，你就直接把 OP code 复制过来，然后去修改一些它像是代入参数，那但有些像是有些东西你可以不用动啊，像是 IN 跟 RD， 因为 IN 跟 RD 在指令集里面是固定的东西，所以你只要算好之后把它代入到这个格式化字串里面去就可以了。这样你就不用维护两套程式，一个执行器，然后一个是 JIT 的部分。或者说有维护两套程式的成本比较低。这是编译 block 的部分，那就依照 AR 的它编译的流程，然后就讲成将那个 JIT CoJoin 完，然后去给它编译。那如果没有过的话，我就让它停掉了。这就一直取出来，取出它的那个函数。那函数取完之后，把它放到我的 hash map 里面去，等它下去去执行。那我们今天去跑，还有我们有跑那个。CoreMark， 那 CoreMark 它是一个跑分的项目，它是测试 CPU 性能，然后测试项目像是 linked list 的排序、矩阵乘法还有状态机。不过目前实作出来 JIT 速度没有很快，就是还是会比原本慢一些。我们可以 make， 等它编译一下，然后看 cd build， 然后 time core work。那我们给它载入快取，我们去储存快取啊，不是载入快取。那個、等他跑一下下，没关系。好，他一开始的话，大概半分钟。那可是如果给他载入快取的话，这是会好很多。可是可以从刚刚的半分钟载入到13秒，就如果有用纯刚刚的 JIT 快取的话，那因为目前实作 JIT 其实还没办法达到加速的效果。那我还在研究说到如何去改进房子。
然后另一个计算圆周率拍的那个，刚刚也是一样的，就是一样也可以用刚刚的 RB3EMU 去跑它。然后后续改进方案就是，因为我们这次的做法其实会存到很多个 block， 那我之前有把 block 都 print 出来看，它其实有些只有一道指令就存起来。我想说之后可能可以把这些给滤掉，然后把那个执行频率高的 block 保留下来，然后剩下的指令给执行器去跑，这样可能会比较快。然后再来就是简化 code 卷，因为现在 code 卷其实是希望可以做到说几乎跟 OP code 是一模一样的去维护。再来就是研究 tracing JIT compiler， 因为现在 JIT 跑其实并不快，还会比执行器还慢。那这可能就要去读论文那些，然后这是我这次做的那个 JIT 编译器 RB3EMU JIT 的部分，然后分享到这边，谢谢。有人有问题吗？还有可以。哦，有。哎、欸，请问一下，就是你刚刚有讲到那个你要改进的 OP code 卷嘛？请问那是哪一部分？因为我觉得我在想是，因为你的就是 emulator 是执行那个是 bytecode 嘛？哦，你直接执行那个 ELF 执行档。对，那你要就是改进 bytecode 是哪一？就是 code 卷是哪一段？对对对。好，谢谢谢谢。像是这边 JIT， 我老师那时候是说希望可以这边可以再改进啊。虽然这个 OP code 这边的 code 键几乎就是把那个 OP 复制贴上，然后再去带入参数。可是他之前有贴给我一个 repo， 他是几乎就是独自，他是两个。几乎就是 OP code 跟那个字，就是跟它 code 卷是一模一样的，但我忘记那个 repo 在哪边。就老是希望说我们到时候可以改的跟它一样。对。对，差不多是这样。好，那我们谢谢讲者。